本土疫情进入高峰，五号新增确诊54874例，比上周同日增加了13.3%，相隔105天再飙破50000例，也创下这波 BA.5 疫情以来最高纪录。我们的评估应该就是高峰了哈，那是不是有可能再高？当然也是有这个可能了。新增的重症个案当中，出现国内一名年纪最小的案例，是一名出生一天确诊的早产男婴，由于母亲在产前4天染疫，在产程中感染，目前在加护病房治疗当中。国内疫情仍然在高原期。指挥中心宣布，11号开始扩大莫德纳次世代疫苗接种，对象为18到49岁民众，跟前一剂间隔至少要12周，大约有900多万人符合接种的资格。扣除染疫个案，大约有700万人可以打，但目前疫苗剩不到280万剂，是否足够？如果他的打是打很踊跃。那我们会随时再去进货，希望打气越高越好。台大公卫专家提出建议，65岁以下打满3剂轻症者，缩短居家隔离为3天；65岁以上或高风险族群，打满3剂隔离天数可以缩短到5天。打疫苗过后6个月，浓度呢就会降得比较低了，限制在打完疫苗6个月之内的一个族群哈。现在在这个疫情的这个高原期哈，所以我想我们这个不会在这个时候去讨论这个问题。陈秀熙也建议，除了公共场所、大众运输、大型集会场所之外，应该解除口罩禁令。但指挥中心回应，目前疫情仍在高原期，不考虑解禁。指挥中心也特别提醒，近期网络流传美国电视节目指出，接种第4剂可能会关闭免疫系统，这是不实谣言，请民众不要轻忽接种疫苗的重要性。记者李晴、王一仲台北报道。我是陈怡蓉，播报工作就像是突发新闻，你永远不会知道下一秒会发生什么事，而棚内的第一线总是充满刺激与挑战。更多的新闻资讯请锁定中视新闻 YouTube 频道，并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和开启小铃铛哦。